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玲玲。今天玩的是红蝶匹配，然后皮肤是竹华。我们红蝶终于又回来了，之前好像很少看到红蝶。然后这里小房有人，然后哦，在那边是那个教授。好，这里压个位置一刀。这里他要小心骗一下。OK， 骗到。他好像不太会玩。应该是来测纸挂啦。好的，然后再把这个板子拆掉。敌方阵容是作曲家、慈善小女孩、教授。教授现在半血在那边，这个蝶飞过去，这距离蓄力刀直接秒你。OK， 成功秒倒。好，挂上这里。然后明天，诶，他不挣扎，不挣扎的话，那我挂远一点好了。我挣扎了啊，不过你现在挣扎也没用啊，摇不下来的啦，你没有带三摇吧？然后这里小女孩在修机，她好像不敢修了。然后，她走了。然后明天是那个联动开启，11点维修过后就会开启了，因为通常。照理来说是要12点呐 不过11点多的时候就会好了。一刀没打中，然后这里博弈一下，还好还有没有打椅子，救一下这里再压个板，没有用到。不进医院吗？不进医院的话，那就给机会咯。好，这个走位再骗一下，你看又被骗到了。Nope.刚才是纯粹没打到。好的，用掉飞轮，然后慈善家在这里打一刀，你还敢逗留，你在干嘛呢？照手电筒照个毛啊。好，这慈善家纯粹是演员好不好，演员。OK， 然后再二挂这里，然后剩下三条，这样节奏应该算好啦。现在疯狂贴个涂鸦，那里有在修吗？那里哦没有，那里有，那边有椅子，那我们先挂上，然后去管个密码机。教授快飞了，应该是可以。然后小女孩半血，我们那里有人在修，那里修掉一台，剩下两台，我们这里好过去。虽然说我忘记插眼了。这个飞 ，OK， 好的，小女孩真是幸运呐、啊！这里一刀没打中，板子拆掉，然后飞好了，这里来压个身位 ，OK， 飞过去再转身一刀 ，OK， 虽然说没有转身，不过对这个打法概念就有点像红夫了，只不过我们被救掉了哦，慈善家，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先挂。这样代表他们完全没有人在修机。他们现在这情况的话，应该要去修机，因为机子不够，小女孩新挂，然后教授又没了，所以他们在那边。不过有另外一种可能，他们在补状态，对不对？抓个正着，而且你还往这边过来，这慈善家那个不予置评呢、啊。我们再度把它挂上，然后小女孩快要半血了，我们待会再找一下那个作曲家的方位，她是往那边走的，对，那边往里面哦，她哦好，那边她没有上楼，好，我们直接来一个，看来你是完全不知道我的存在啊，这里我们要先来首歌是，被吃掉了，好不好吧，没关系。现在要来博弈一下，就是现在。好的，还真被博弈到了，投降厮杀。